非常清楚，非常清楚。而且在阳照区，光线又好，光线好，嗯，对。可以看到这个最后靠拢也是非常非常的稳。两米，李海生有单人解说。好，对接环结束。好，听到响起了掌声。对接环接触。长城报告，对接机构捕获。神舟十二号报告，仪表显示对接环捕获完毕。北京明白。天河报告，天河停控。这时候就是这个三个飞行器的组合体，北京明白，形成了一个软连接。哦，现在是软连接。长城报告，申请发送 K138返回舱摄像机通道。